连一句道别都来不及说。安娜还没从失去爱人的剧痛中回过神，更可怕的事发生了。飞机驾驶舱也猛然断裂脱落，她所在的这一小节机舱彻底失去控制，朝着地面急速下坠。高空坠落的绝望感席卷全身，安娜深知自己已是九死一生，可她骨子里的倔强让她不愿坐以待毙。她死死抠住周围的固定物体，用尽全身力气维持身体平衡，试图在混乱中抓住一线生机。就在这时，又一阵强烈的颠簸袭来，安娜被狠狠甩回原本的座位上。她顾不上浑身的疼痛，手脚并用的快速系好安全带。做完这一切，她只能闭上眼，听天由命，任由失控的机舱冲向地面。没过多久，机舱重重砸进一片茂密的原始森林，机身瞬间变得支离破碎。令人无比震惊的是，安娜竟在这场毁灭性的空难中奇迹般幸存下来。她缓缓睁开眼，看着周围满地狼藉、千疮百孔的飞机残骸，以及身旁一具具冰冷的遇难者遗体，根本不敢相信